我们来之前也找了一点资料，是我们有学了一句话要跟大家讲。So， 好，一二三，阿巴卡巴，我们是神木雨桐。美声慢是吧？好，如果要完整的话，完整的话就是阿巴卡巴，南无阿弥神木雨桐。如果完整嘛，人听得懂，应该是这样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我先讲一次。你原住民应该音很接近的，一点点啦，一点点啦，好 ，OK。阿波卡巴，那么达明神木雨桐，听一遍就知道，这样台北的不行。我来帮忙翻译，来来。阿波卡巴，那么那么，那么那么达明就可以了。对对对。你把它当成外星语就对了，很容易学。南无阿弥是我们的名字，叫什么？对对对，这样就马上就听。